在一个大早上，我醒在卧室，没有烛阳光，门也没锁子，在这个节骨眼，我看到了落日。就像你读不懂我的歌词，纯白的 Z， 搭配个黑色的帽子，老师，我好像掉进了套子，导致被告人全部给告死，小子，孤独感出现在脑子，一个人，一个人，不停的奔波，我已经厌倦了这样的生活。妈妈说，做决定要仔细斟酌，这道路太困难，我得去争夺，心事来浮动的目的的很多，目的的比较麻木的承诺，我需要你来教我振作，我需要你来帮我解答困惑，貌似我好像掉进了套子，早死被高人全部给扣死，巧死孤独感觉我在老实，一个人一个人